原来他还是一位歌手，唱歌居然这么好听。悦儿，是你话俾我听，肥又点啊？肥都可以好靓噶。我们来听听。都知空等，我怕你会不知，这份爱多么想告知你。其实我一生只爱你一人，仍愿意痴心为你等。第二首。无人像你多么上心，给你一百分难得有情人。谁明白世间一千亿个可能，却会找到一个好人，跟我的命幸于三公有。第三首。不要低头，光芒会掉下来，你是女神，不要为俗眼收敛死。第四首。想与你开始，从头开始，彼此的童谣远但相似，狂野梦中的一串日子，勾起热泪成诗。快手拥抱每一种生活。